治腰痛的方能治咳嗽咳痰吗？我给大家说，中医呀是治病根儿，不是治那一个一个的毛病。只要方药对着病根来的，你不要按照固定思维来考虑病的问题，只要这样治病，效果都好。我今天给大家说说老杨出7桌治疗一个咳喘痰的病人，效果不错。老张今年56岁，他有慢性支气管炎的问题，咳嗽，上大量的白痰，泡沫一样的清晰，每天早晨起来上好多。另外呀，肚子里边有的时候肚子响，大便1天1到2次，大便稀溏从来不成形，小便、尿频、尿急、尿痛，尿的次数多，但总量不多。上焦热象不明显，口苦干等等没有，中焦胃很好，外表有一点怕冷，不太明显。舌头是水舌，所谓的水舌是老杨的概念，指的舌头就是水多的表现，胖大，压给助行了出牙印，上面张口欲滴，水要流出来了。舌头代表全身，舌头的水多，说明全身的病都是痰多的病。脉沉弦，里味痰多。舌脉这么看的，我们看症状对不对？下焦寒气重，痰饮多，所以拉肚子。小便频，但是尿热尿痛，它男同志全性不好，尿路开关出问题。经方中医我叫做水热，上焦寒痰。针对这个情况怎么去治？我先给大家说说，张仲景有一个方子叫参招汤，它是治疗水气湿气在腰膝以下的腰间湿气重的腰以下冷重痛的方子。茯苓、白术、干姜、甘草，你记着这事儿。另外我再说一下，张仲景治疗肺胃突弦膜、似咳非咳、下边小便5度的时候，他说这是肺中寒生的寒痰，用的是甘草干姜汤。那这样大家看看，我们这病人上边寒痰多，下边寒饮多，拉肚子，小便有尿热的事儿，那怎么办？老杨给用的干姜根草汤，温上下治寒痰，又加了茯苓跟白术，利水化痰，从小便走，这样4药合起来，正是医生张仲景的参招汤。参招汤大家知道，仲景用来治疗肾着、肾腰以下湿气重的腰痛、腰凉，还有腰沉的方子。你怎么用来治疗咳嗽喘的气管炎呢？巧用经方，用的仲景益，方子要灵活掌握。朋友们，用经方就该这样用，那样才有好的效果。再见。